大家好，我是六，今天来看越南对上高棉的一个比赛。那这场比赛的话是云大，是台湾高手，应该是台湾前三强有了。哦，现在台湾三本柱是 Z40、天空雄跟云大。那我频道还没有出现过云的影片哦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每次看到 RP 都有一种，可能是我带赛吧，他可能就有点小失常。好，那终于被我录到一场。真的是发挥真实力，打出一场不错的成绩哦。那这场他遇到是 GL 战队的人哦，GL 大家应该也知道是 Viper 战队的人。这一场的话，我们就来主看云的一个位置吧。好，那看一下云的外面的金哦，哇，这个金非常尴尬，完全是面对对手的一个正方向。好，那看一下果树啊，果树跟金是前期要看的一个重点。重点哦，这个果树在后面就还不错了，但是小金的话有一块在后面还行，那有一块在外面比较危险，那可能中期的话这边要盖个城堡，有机会还可以挖这块石头，然后这个小金可以守得住。目前看起来城堡的位置都还不错，这边也可以插个城堡，然后可以来守这块金。云大这边越南。其实我觉得我对越南不太熟悉哦，但我只知道他的越南工兵是血量比较多一点，然后再来就是升级不需花费木材，经济升级。在前面的话，你经济升级科技算是比较没有压力的，你少很多木材就可以做更多事情，例如可以盖更多的工兵啊，或者是 TC 盖的压力就比较小，科技也爬比较快，像什么弹道学啊，类似的。你就可以省下一堆木头去生这些必要的科技。好，那再来，它还有一个能力非常特别，是那个金冠子弼技术。伐木工不仅能生产木材，也可以缓慢生产黄金啊，就是一种你在外面伐木突然挖到了黄金的概念，黄金树啊，艾尔登法环。好，不开玩笑，有点不太好笑，不好意思哦。好，那再来是高棉。那高棉的话，它是不需要建筑物即可升级到下一个时代，还有其他建筑都锁定啊。例如，你不需要盖兵工厂或马厩或市场，就可以到城堡时代，所以它算是一个升级非常跳跃的、非常快的一个文明。那到城堡时代，到帝王时代也是哦，你也不用盖城堡，你有1000肉跟800黄金，就可以直接帝王时代了，非常非常的升级快速的一个文明。再来是它的相符移动速度很快哦，而且它的相符是最强的。这游戏应该是最强的相扑，我觉得相扑移动速度快就算了，三攻三防，有精锐，有跑速，有血统。哦，我觉得有可能啊，高棉是大象最强的文明，就以数值来说啊。那村民的话很特别，是可以进驻到房子里面。虽然我觉得这个一开始玩 CD 我就这个疑问，为什么村民不能进去房子里啊？但是高敏可以哦。就是村民可以终于可以住进真的房子啊，而不是那种景观房啊，让你看好看的而已。啊，它是真的可以住进去，所以高敏就是补足了一些我们以前 CD 玩家的以前的遗憾哦，就是村民都不能进去房子里躲，有点可惜。但高敏终于可以做到。好，那再来就是它的特殊科技银冠，相扑攻击力可以加三，所以我才说它有可能是这游戏里面大象最强的一个文明。连攻击力还可以再提升哦，所以呀、高明会不会打大象的话，对云这边会有点压力哦。就云这边是工兵文明哦，虽然还是可以出戳戳来抵御，但是大象一多起来的话，其实也不太好打。虽然越南也有大戳，那大戳的话，越南这边打高明的话，如果对面爆大象、工兵或者弩炮海。那云大就会非常难打，那就要看一下中期哦，尽量不要跟他打到非常非常大后期，这应该是一个云大的目标。因为高棉这个文明，它撒农田哦，你不用撒到磨坊旁边，TC 也不用，你随便撒个地啊，它就可以一直拿食物回去，就不用一直放到 TC 或磨坊里哦，那个肉。所以呀，它这个肉会飙得非常非常的快，打到大后期的话，我觉得高棉的优势会越来越好一点。但这边如果越南有研发纸币的话，那就不好说了，因为越南伐木工可以挖黄金哦，所以撑到后期，把两方拖到真的真的超级大后期的时候，黄金都全部挖完的话，那云大真正的优势就会
显现的更明显。好，那来看一下两边的升级。好，两边升级的部分都选择了一个20P 人口，这应该算19P 啦，19村，然后加上一只斥候，刚好20人口。那 20P 的话通常都是要打肉嘛，而不是打手工了。那这边云大选择不守这块金，这块金真的是蛮尴尬的，太远了。那这边云大前期要打凶才有机会去来挖这个金，不然就是直接到后面挖也可以。那如果到后面挖的话，这边要赶快围，那这边赶快围住。但云大视角应该是没有看到这边有树木的，所以他现在只能暂时围这样子。原来常常我们是上帝视角，所以看到一些选手围的方式会觉得有点奇怪，这也是正常的。但没有关系，早点围起来也是比较好的。因为如果你到这边围的话，有可能对手打得真的很凶，怎么棒棒过来，你可能也围不太起来。那他这个选择我是觉得相当不错的一个 timing。这样子围也是不错的。如果玩家们想要练单挑的话，可以多看一些高手一些围家的方法，因为很多玩家们一开始都想围大，但是一围大的话就很难守，难守的话就很难爆开。好，那这边高眼睛点下了斥候，云这边是选择了长枪兵的防守而已，并没有开始出马。这边肉有点稍微稍稍不足，因为避免断撑，所以这边马没有马上先按下去，反而是先出长龙兵术防守一下。那这边长龙兵已经出去要做一个前压，顺便看一下肉马有没有继续出。有，那这边看到了，前面这边长龙兵也走了过来，这边应该是追不到。哇，这个狼，哇，这个引狼之术，高棉很会呀。好，有没有看到巨肉战队都会用这种小技巧？把狼迎过去追这个长枪兵，不要看这个野生动物，这个打起来也是蛮痛的哦。但是，哦呦，高敏已经转出了小攻啊，转兵超快的。这样子四只马了，加三只小攻，看来兵工厂应该是还没盖。这边经济量应该是会很不够。哇，这边肉马云的肉马走了进来，但是非常困难，一村都没杀到，然后送掉两只马。哇，但是这边云戳死了一只肉马，目前是三肉马活着，连云大的两只肉马都没了。现在还在出肉马吗？再补一只肉马过来。好，那这边下了兵工厂，高明要来上义工了。云这边由于断金的关系，没办法升工兵啊。哇，云一个封建断村，啊不，不是断村，断工兵，还断金，怎么打呢？只能出战矛了吗？战矛也没义工，要不然就是把这50块存下来，然后去升义工，也是可以哦。封建时代应该是云最难受的时段了。我来看稍微操作，这个加速一下，看一下这边肉马，哎呦，杀到一村还不错，抓一村被赶走，没到两只肉马居然做事哦，第三只也出了出来，哦，第四仔在出，看来是要走一个纯肉马路线了吗？第五只肉马还在出，兵工厂盖到一半，这边来抓工兵，有抓到一个工兵的，然后这边第二个、第三只工兵全部抓掉了吗？戳戳走了过来，结果停下来没有戳到就死了。哇，这个巨鳄这个宁，哇，这个操作也是不错的，居然工兵硬点掉了云的长枪兵，然后云这边肉马也是爆的真的很多，所以这边工兵才勉强守了下来。不然如果是我的话，遇到那工兵跟肉马，我应该是爆开了，这个就是实力的差距哦。好，来看一下这边。工兵三只，哎呦，这边要不要插箭塔呢？应该是不用，但是不插箭塔的话可能会被硬上，但是 TC 离得很近，我用 TC 来做个防守。三只肉马被换掉了，一只剩下三只。那这边要来赶快围一下，把这边要钻进来了，哎呦，开始盖，拼手速的时间到了，云会钻过来吗？结果是要钻上面，我钻不过来。但是这边快被瘦死一只肉马了，完蛋，两只肉马能做到的事情就比较少了。那这边赶快出来挖金矿，插个箭塔，没错。那边插箭塔的话就可以挖了，但是要损失125的石头，上城堡时代可能会稍微卡 TC 时间。好的，这边应该没问题，可以抓掉一村。哎呦，看到没有，这个就是高免的一个完美的一个操作，房子盖在伐木区旁边，有危险就钻，
装到这个房子里。啊，这边想要装一个出来的村民，但村民没有出来，这边来换一下工兵吗？啊，一只死了，看可以换掉一只工兵没问题。第二只应该是有点困难，还要继续打吗？被换掉了，还不错。至少换掉一只工兵，然后把一只打残血。那这波骚扰其实对高冕来说没有伤到什么经济哦，而且高冕已经点下城堡时代，但是云这边也点了城堡时代了，两边城堡时代只差了 3%， 其实蛮接近的。那云这边看起来是要暴肉嘛，啊，不是暴骑士啊，讲错，暴骑士，然后做一个骑士前压，反而不是打越南擅长的工兵哦。好，那品种也下了，血量提升，防御也升好。好，那工兵看到这边金管外漏了，这边鱼要不要去补一下石头呢？要不要下个四级，或者直接买石头的方式？哦，有下四级，那看是不会挖石头，应该会直接买石头，然后去下 TC。哦，两边都在等一个升级，稍微加速一下。哦，这边有个洞钻到，啊，有云，这边差没杀一村，好危险。哦，两边做骚扰，哇，这边终于被杀到一村了。左边也在骚扰，哇，这个骚扰有点烦。好，但是已经杀了城堡时代二攻，啊，把二房已经下了。这个马凯有二房之后就会很好打，但是这边云稍微有点缺金，金的量有点不太够，但是肉很充足。这边率先下了手推车，这个叫轮轴技术。好，那这边绝了你的。高敏这边看到了肉马，不是肉马，骑士冲了过来，赶快回防。哇，那个骑士完全不理这些工兵，想要来做个骚扰，想来抓这边盖 TC 的一个时间点。哇，能换到一村，但这边有骑士在做防守，又来一只骑士。但是家里还是在被骚扰。哇，这边工兵在打这个金矿跟木材区，云大好难受啊。哇，云这边是不是要爆炸了？这里总共有19只工兵，然后云这边没有再继续爆马了吗？哦，黄金不太够嘛，稍微断了一下。这边没有选择先下 TC， 而是先下弩炮来做反击。好的，这边但是这边做得很好，都把这些木墙的地方全部围了起来。这边只有一个洞，但这边洞没关系，因为这边就 TC 了。他赶走这边进来的话，缩村就安全了，但目前还是非常痛苦哦，因为家里的经济还是被封锁的，而且还是有可能会死村状况。这边云表示，我决定要再冲一波，又爆了六只骑士要来前线做一个骚扰。好的，这边有二房的一个马凯，应该是没问题。这边骑士过来想要砍那个骑士，但是好像有点被引诱过去，看来是要白给掉。但是云在操作前线，前线的工兵全部死光。哇，村民赶快堵房子！哇，这个堵房子真的是 OP 耶！哦，又杀了两村，哦，好险，这两村没让他躲进去。哦，三村，目前村民数云还是有点落后，即使杀了这么多村民，还是落后一村。渊云这边也被杀了几村，而且家里 TC 也在收村中。但我觉得这一波确实有打到点东西哦，确实有料。两边村民拉得蛮近的了，而且都是单 TC 打两边。那这边弩炮要来秀一下吗？好，僧侣出来了，来，僧侣是最有效抵抗骑兵骚扰的一个方式。好，这边云随便拉两只骑士想来杀这个老头，都残血的，所以这个送掉没关系。结果老头没招降，然后送光了。哇，这个细节操作有看到吗？我再躲一次方子，哎，这里有洞哎、欸，你是不是傻眼？哎、欸，怎么有洞？我又回来，但是上面有僧侣在做招降，这招降应该是没问题，收掉一村。好，村民数现在落后四村，这边村民又被骚扰，但还好这边奴兵没有弹到血。好，那这边弩炮在追，骑士追了过来，应该是要把这两台弩炮给收掉了。但这边大量骑士也跟了过来，想来解左边这边伐木的一个困境。啊，两排弩炮抵掉之后，这些残血的弩兵应该是要回去让僧侣补一下血。那僧侣赶快去捡个遗迹。
好，家里再继续铲毒炮，那这块金银会一直挖。好，家里这边确实解掉了。OK， 两边暂时应该会开始选这个开农了。兵应该是会继续出，继续给对手一个压力。但是鱼很明显是单 TC 打双 TC 哦，这边 TC 要找点开，但 TC 盖的位置不太好，看要不要选择盖这个位置，可以挖这块金也安全，或者是在盖这个位置也可以挖石头，还有点牧区。好，那这边云爆了一堆骑士，分两队，一队正面，一队在后面。那前面这队部队是想引诱僧侣过来做防守，然后后面再来一个调虎离山之计，完美。但是，哎呦，巨龙高敏这边反应很快哦，马上把兵部队调回来。好，僧侣开始招降，然后骑兵走了过来，想要来追，但是下面这边有弩炮，那僧侣要过来招吗？僧侣绝对不回头，想要来招这个地方。但这有弩炮做骚扰，有点麻烦。弩炮来射这个僧侣了吗？好，射到一发、两发、三发，死去。好，再点一下这个僧侣。哇，这个僧侣走位很好哦。哇，弩炮直接被解光。这边僧侣着想，有机会招到吗？看起来有困难。哦，这边骑士开始对决，两只老头要拉两只去杀老头。OK， 杀到了。好，找到，赶快撤退。那感觉云这边一直爆马有点硬汉哦，还没有打算要开 TC 哦，反正是选择了三马就来爆骑士，想要来直接打一波，看能不能一波打死对面巨罗双 TC。巨罗这边也不太敢下第三个 TC 哦，反正是选择下军营要来做防守了。不然这个骑士越来越多的话，这个有点难打哦。只靠奴兵跟骑士的话，守是确实不好守。因为这边越南已经，云这边已经是二攻一防，但是高明是一防零攻，所以出骑士的话一定打不赢。出戳戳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防守选择。哎呦，这边又来个硬打吗？哇，云这边好像有点勒送，但上面有送了。哇，上面的村民死了很多。这个双线打得很好啊 ，nice， 哇，那村民又拉近了，双 TC， 给高敏这边的效果似乎没有这么好，反正也死了蛮多村的，但是村民依旧是落后的状况哦。那就要看这边，哎呦，这边有个洞挖出来了，那不知道会不会发现呢？好，骑士还在爆。好，走了过来，这边想要开第三个 TC 来防守这块牧区，但僧侣直接招小三只马吗？哦，招两只不错耶！哇，这个僧侣招想很快，哇，这边想要直接拆这个投石车，但是赶快把这个投石车包起来，还是有这些骑士专门进来收掉了。僧侣再继续做招想，空兵开始射，长兵开始戳。正面这个部队云是不是有点太冲动了？哇，长枪兵戳得很快，这边好像有点被打输的感觉。好，再收掉这老头，哇，还没砍到最后一下，第三下这个老头也要再收掉，再收一下，完美。OK， 老头全收了，应该是还可以接受的一个结局哦。虽然我觉得还是有点小亏，但是很顺利的，家里开出了第二个 TC。好，那果然在这边附近下一个 TC 来做一个防守金块的一个方法。好，那现在是3 TC 打3 TC 咯。这样子村民应该就不会落后太多。这一波打完，云应该就不会再继续跟刚刚一样爆这么的夸张了，因为现在的肉跟黄金来点一下科技了，应该骑士会稍微断着出，稍微出一下，稍微出一下，然后主要目的是不断村。那云这边应该就要考虑开始要不要转一些弩炮或投车，或者是一些弩兵哦，或者直接挖石头盖堡兵也是一个不错的想法。因为这边出了太多长枪兵了，再打正面的话可能会有点难受。有这边僧侣路过，直接招。那云有看到，哇，来不及敲死他，哇，招被招走了一只。那越南这边。高敏这边就亏了一点，哎呦，这个洞补得很及时哦，差点就被钻了进去。
但是要打爆了，还能再补一个吗？来不及，哎呀，高敏这边被云钻了进去。哦，这块墓区要赶快守吗？哦，没有要守，赶快直接住房子，收回住宅，住起来。OK， 那有一个没住到，加班加太忙了，没时间去住住宅。哇，这个送的住宅不够住啦，直接被排挤出来了，完蛋。好，那再做一个双线杀了。哇，这边云杀了蛮多村的哦，村民数渐渐拉开，目前云已经领先了11村。然后拖车过来，准备来做一个前压。哇，还在打。哇，这边巨龙把这一队长兵派出去，好像有点失误哦。虽然巨龙也是为了前压，但是这边云比较明显利用了骑士的机动性，成功杀到很多高敏的村民哦。村民已经快要差距20村了，哇！好，那只长兵过来，依旧是有点困难。投石，投一下 ，OK， 投了一些些的长枪兵，再投一下，哇，投不太到，直接硬拆这个投石车。那骑士要来过来救吗？过来救的话，又要一被硬打的情况，能解掉吗？哎呦，完美！后车一台都没死，骑士也没死哦。那这边投石车来投这个 TC， 好，开始拆。巨龙这边要赶快下 BK 吗？还是要直接下更多的军营？好，没有要下 BK，BK 是工程器制造所，但没有要下。哎呦，这边投不到，我这边用工兵秀个操作，但是这边房子打进来，直接来杀这个工兵。但是前面有六只骑士过来来拆这个投石车，哇，拆的速度非常快，但是剩一台，这台应该是拆不掉了。哇，但是家里又在 BBQ 一次，长兵冲了出来，长兵能继续戳吗？哦，四军云爆，哦，五军云了，五军云爆长枪兵应该是没问题。哇，这个直接框起来关系，导致这边骑士有点太空漫步了一下，跑速有点慢，但是还行。但是云这边又来个双线进攻，把这个残血的骑士又跑回来，但是巨额的反应非常快，呜、哦。啊，这边村民是没有看到的样子哦，或者是直接选择不打，因为家里来了一些长兵。好，果然是在这边高地下了一个城堡。那有下层高地城堡的话，就蛮舒服的了。这边经济就可以爽爽挖，这块也可以考虑挖一下。哇，村民数已经差距了30只了。这两个弩炮出来被抓掉，有点可惜，但没有关系。云的现在优势非常非常的大。那看到对手已经转出了大量长枪兵，云果断点下了远程一防，看来要来出藤甲工兵了。哦，没错，藤甲工兵出来了，来稍微介绍藤甲工兵哦。藤甲工兵也在我们频道没有出现过，来稍微讲解一下藤甲工兵的一个效果。藤甲工兵他是50木40黄金，大概是木材翻倍版的奴兵哦，但他的远防有4，非常非常高。弓箭手对射的时候，他是不会输的。再来是他适用于攻击工兵跟步兵哦，骑兵一样比较难打一点，但打骑兵的话还是可以想一下啦，还是可以打一下的。但伤可能就比较没有那么优，因为跟一般奴兵是一样的。然后因为越南它本身射箭场的单位血量会加 20%， 但藤甲工兵虽然它也是工兵，但它不是射箭场的工兵，所以它的血量依旧是维持在40，而不是会一些奇怪出什么46啊、45之类的，哦，血量就是40，所以就有点可惜啊。我觉得越南应该要把这个 buff 用在它所有的工兵上才对，让保兵也吃到这个 buff， 稍微加强一下，我觉得是可以理解的。因为他毕竟近战防御也是零，爆大量骑士包甲也是蛮不好受的。好，那看一下云的下一个作战策略。我家里稍微被闹了一下，收了一下村，但还好，骑士数量并不多。好，那四只长弓兵走出去做骚扰了。但是高敏这边骑士数量好像开始在爆了，哎，转出二攻二防。
云这边也是要转戳戳了吗？二级近战攻击跟二级近战攻击也升了，二攻二防都升，这个应该是想要做戳戳吧？可能在防高敏的一个大象哦。对，因为云也是老道经验的玩家了，也知道高敏的大象他也是不好打，可能是要做一个升先升防御，准备要来解大象。好，来看一下这边，哇，你看这个横甲工兵被打一下很痛，血量掉的非常非常的快。好，家里这边长兵过来骚扰，骚扰效果并不怎么好，但加减打还是能让云大收村，只要收村的话，基本就是赚了。好，那这边城堡继续压了出来，来守护金矿地区。然后这边下了手推车了，用塞升级。哦，那是换成高冕这边在爆骑士了，然后再转战矛。云优先上帝王时代，升了三级远程，跟步兵的跑速，跟长枪兵。然后搓搓一就在搓，没想到这把居然会打到这么大后期，有点出乎意料之外，很少会看到高敏打到大后期。哇，这是什么万人伐木？万人伐木工要遇到高敏的骑士骚扰了，完蛋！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哇，死的村有点多啊！哎呀，片红师野啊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大概死了九村，快十村，好惨啊！瞬间村民数掉了下来，但没有关系，村民数还是领先很多。我们这边工兵继续在做输出，哎呀，做一个爆。藤甲兵的一个想法，但是这边骑士直接过来一踩远投，那这个城堡可能会有点危险。但这边很多战矛兵呢，哇，确实是出了戳戳哦，但是对方并没有出大象，而是出骑士。那这个戳戳的话，可能要固守一下后面的地方哦，这边是完全没有防守的能力。他这边盖城堡被抓包，但是藤甲工兵的数量越来越多了。哇，一个低地打高地，但是射这个战矛还是有点伤害的。哇，这个城堡是不是盖不太起来啊？六十几趴、七十趴盖不起来，完蛋！这边又损失了大概约六七村左右，村民数一直被拉麦拉近，但是绝楼这边似乎出现了一点村民失误，并没有再继续造村民了。村民数只有107村，科技还没叠满的情况下，我觉得是应该要再继续点村民的，至少把人口先点上200批，过多的话再继续滴村民就可以了，至少先把科技点完了，不然现在还是非常缺资源的状况下，人口数也是摆在那，还不如就按村民让经济区爆起来，经济爆的越高，就能跟对手一直白换。那这边两个藤甲兵过来做骚扰，哇，云大最近的骚扰也是做的很到位，有点像 Viper 那种感觉了，有那么一点味道了。难道云大要成为下个本世纪的台湾云大台湾 Viper 吗？开始要学习自习室骚扰了。OK， 那这边两只骑士直接解掉了。好，投的时候这边一直投，哦，很多战矛，哇，战矛直接全部打这边的兵种，长枪兵、藤甲兵都可以拆。哇，这边直接硬拆这个巨头，拆掉吗？修得起来吗？越来越多村民过来，完蛋，修拆不掉。哇，而且还死了五只藤甲兵。哇，这个战矛直接来投，但是他没有化学。OK， 化学一讲就点了。那三级马凯两边都在升级当中。巨楼这边还在要从那边做防守，但那边只有城堡。而城堡已经建立起一个防线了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，总共有三个城堡。
我就要看云的一个想法是否要继续抱藤甲兵，但我觉得应该是不会了，应该这边直接出马会比较好一点。毕竟他的马都已经升好了，二攻二防都已经有状况，这边再转出骑兵也是不错的。那这边优先点下了采石技术。好，那要出肉马来做防守了。果然还是要出马，这个不出马实在是不太行。对面战矛一多的情况，肉马还是很好用的。好，那拉了一些村民来做修城堡的一个动作，能不能修得回来呢？两边稍微有点焦灼状况了。好，这边来挖石头，有点被抓到吗？应该是没看到这个视野。啊，有看到，很极限。看到，船民在开始敲石头。好，但是对手这边选择了一个落马后面骚扰，但是这边有长枪兵已经做准备了。这边稍微收村，然后正面落马硬砍，但对手也有落马，然后这边决定要来先拆这个投石器，能拆得掉吗？可以，哇，三级麻烦，好硬。OK， 马的数量有点少，对面战矛数量超级巨量，这边藤甲兵这样硬换不太划算，赶快往后拉一下哦。哇，这个战矛数量是有多少只啊？哇靠，53只战矛，快一队了，一队是60只。好，那这边打算要继续出远投跟肉嘛，而是没有选择要出。战象的一个想法，家里的田似乎不够多，让他出战象。虽然高面游泳这游戏最强的一个大象，但是并没有办法好好选择一个打法。毕竟这边有点难打，这个战矛好多、哦。像那个情况，确实出战矛加肉马比较好，因为对面云藤甲兵实在是有够多，还是需要一个集中部队去打后排。分撑前排的一个防守，那这边感觉好像可以按几只战象出来防下比较好。毕竟这边巨楼在无，全部都是用垃圾兵在防守，所以稍微有点劣势。哇，这边战矛可能要被换光了。云这边爆了非常大量肉嘛，远投火炮都在出，这时候巨楼才刚按下二攻。这个远投爆了，是不是要守不住了？哇，为什么都还在爆垃圾兵呢？然后出战象，哇，要是出战象的话，这边骑士就很好打。可是田也不够，要出战象有点困难。哇，这个火炮加远投一个压制。然后这边村民修城堡的村民也快被砍光了，哇，一直包肉马很强。在这边大戳上来戳了一下，哇，这边戳骑兵超快的、哦，戳他这个肉马真的是超级超级快，三下就死一只嘞。这边远投能应该是没问题哦，可以拆掉这个城堡了。那问题是这边城堡掉了之后。高明要怎么打呢？哇，果然城堡掉了！哇，这时候才开始在补村民。城堡掉了，反而他在补村民，他终于意识到自己经济很不好吗？完蛋，是不是为时已晚了？哇，肉真的是不太够，50片田，村民数只有102，经济相当惨。那目前两边都在打，疯狂打正面，没有在打骚扰分推的一个想法。好，那云再继续爆出更多的新骑兵。然后来看一下这边，云已经断金了。你看云这个金块跳得蛮快的，这就是纸币的威力哦。666668670672，哇，这个金矿一直在跳。
真的打到全部断金的时候，云的真实力就真的来了，越南的优势就越来越明显了。在这边戳戳加肉马战矛，垃圾兵御三家都出了，战矛戳戳肉马，为什么这个高棉会打到这么穷？黄金好像没有挖太多，大部分都被云给挖走了，连这块金也是。那看来这把云的控土比较好，导致高棉这边金矿有点偏少，所以没法出到战象。不然如果高棉能出个战象，这边正面就很好打。那没有办法，高棉的优势期已经过了。好，那云大这边选择了大戳戳，要来解这个。匈牙利轻骑兵了，但是后面好一对主藤甲在后面做输出，打肉马速度很快哦，齐发一只，齐发一只，然后再用火炮手点掉了这个弩，哎，这个远投，再来一炮，直接砰砰砰，哇，直接砸死了大量的战矛，再来，哦，又死了一排，来看一下这个火炮输出，哇，很痛。火炮再输出，哇，又全部残血，有没有？现在关键就是要控这个火炮。哦，藤甲兵一直普 A 就可以了。哇 ，OK， 没问题，远投也打掉 ，Nice。哇，云这边操作细节很多，除了不断兵之外，奴兵在前面扛，然后戳戳也升到大戳了，而且火炮这边的控制也相当到位哦。直接瞬间点掉两台远投，然后连战矛也瞬间被火炮打掉了很多只。好，那我来看一下双方的数据。哇，云这边完全是控兵胜利哦，击杀单位505，然后损失只有325 ，KD 值超级超级高，打得非常好哎。啊，经济的部分木材果然是比较多一点了，但食物果然还是高敏好一点，因为高敏的爆食物真的是太快了。那黄金确实是云挖的比较多一点。好，那帝王时代云是稍微早了一些，但两边高端的这个对决，你看升级几乎是一模一样，都是教科书级的升级哦。好，黄金产出是高敏比较多，他拿了4个遗迹，但云这边一个遗迹都没有拿，因为毕竟前期被控的蛮严重的地图。然后村民数也是云比较多，云确实有把村民数拉到140村左右。那到这个村民数的话，基本上要一直爆兵干嘛的都很方便，要转兵啊、爆兵都 OK 的。但这边缺喽，确实村民的生产有出现一点小失误哦，村民数并没有拉上去，导致这边经济落差越拉越大，导致撑不住云的一个攻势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再帮我按下订阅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